近几年，全球许多国家都传出有中国商业间谍盗取知识财产权的事件，让美国联邦调查局决定大规模彻查科学家。不过，目前着手调查的案子大多跟华裔科学家有关。为此，美国众议院宣布将反向调查联邦调查局是否有涉嫌歧视华裔的行为。中国有多家媒体今天报道，美国众议院监督和改革委员会下属民权和公民自由小组委员会主席杰米·拉斯金和国会亚裔美国人核心小组主席、美国第一位华裔女性议员赵美心联合宣布将对美国国立卫生研究院和联邦调查局发起调查。原因是有报道表示，这些机构将华裔科学家作为潜在知识财产权盗窃者。声明指出，2009年以来，美国根据经济间谍法提出的起诉案件里面，52%都是针对华裔科学家，其中有许多冤假错案。与非华裔被告相比，华裔被告被宣判无罪或撤销所有指控的几率高出一倍以上。而此外，2019年卫生研究院根据联邦调查局的指示，发出了 1.8 万封信，要求管理人员加强审查跟外国有联系的科学家，特别是跟中国有联系的科学家。他们认为卫生研究院的相关行动具有种族歧视和新红色恐慌的特点，要求他们提交这些信件的复印件以及收件地址。另外，先前联邦调查局曾经针对华裔科学家做出错误指控，并且要求大学和科研机构的管理者和他们合作，审查华裔教师和科研人员，因此要求他们提供2014年以来和窃取知识财产权相关的所有案件讯息，特别是涉案人的种族情况，以及联邦调查局和科研机构之间监控中国留学生和学者相关的所有文件和通信记录。根据中时电子报先前的报道，美国在去年11月启动了180多项中国间谍活动调查，其中被调查的对象大部分都是华裔科学家，其中有些案件罪证确凿，增加了美国官方以及学术研究部门对中国经济间谍的担忧，但是也有些人被关押了数个月之后，最后因为罪证不足而获释，这让华裔科学家们生活在恐惧里面。有人担忧这种对华裔科学家进行的审查围捕行动根本是对身份歧视和司法的不公。根据了解，目前有一半左右的重要医学研究机构都陷入调查风波之中，已经有至少十多名科学家因此辞职或是遭到解雇。疫情当前，中国记者依旧充满着满满的爱国心。苹果日报报道，美国卫生部25号举行记者会，由卫生部长带着四名防疫官员上阵，向美国大众解释国内疫情和物资情况。美国卫生部长艾萨坦承，虽然目前在美国尚未扩大，但是几乎可以肯定未来将会演变为社区传染。不过他也保证当局会尽力做好准备，而且表示目前国内医疗资源充足，要民众安心。到了提问时间，中国记者也把握机会展现自己的爱国心。财新网记者提问指出，中国疫情已经受到控制，但是意大利、日本和韩国却趋向严重化。他们询问卫生部长是否考虑要放宽有关中国旅游史的旅客限制令，并且加强管制有关意大利、日本、韩国旅游史的旅客身上。而对此，艾萨表示，中国疫情依旧严峻，目前尚未有任何迹象显示美国应该改变目前的限制标准。同时他也强调，这并非永久禁令，只是暂时的限制，也没有特别针对种族或是个人，单纯是用在防疫的考量。另外，财新网记者又质疑，美国依旧使用中国新型冠状病毒一词，涉及污名化以及歧视，质问艾萨这样的称呼是否恰当。而对此，艾萨并未正面回应，只表示卫生部所做的相关举措都有资料作为基础，而资料明确指出了疫区，因此有必要让大众清楚了解，没有任何歧视的意图。香港财政部长陈茂波今天公布最新一份财政预算案，透露香港在2019-2020年度的预算案转盈为亏，录得378亿赤字，是15年来首度出现财政赤字，赤字金额也创下历史新高。
陈茂波预测今年度的财政赤字将会超过1390亿元，未来五年的预测依旧是赤字，每年赤字大约是500亿元，而整体账目的赤字介在74亿到170亿之间，但尚未出现结构性的赤字。综合香港电台以及立场新闻的报道，陈茂波表示，赤字主要原因是政府收入未能追上开支的急剧增加。去年外围情势异常严峻，大部分经济体增长放缓，加上中美贸易摩擦以及本地暴力冲击事件影响，香港经济动力显著转弱，整体货物出口以及旅游服务输出均创下有记录以来最大年度的跌幅。而在内部需求方面，私人消费开支在去年上半年开始转弱，下半年急剧转差，经济在第三季更步入衰退，全年收缩 1.2%， 是自2009年环球经济大衰退以来首次出现年度跌幅。政府先后公布了四轮纾困措施，并在日前成立300亿元防疫抗疫基金，导致2019-2020年度出现大约378亿元的赤字，相当于本地生产总值大约 1.3%。 不过陈茂波强调，明白市民期望政府在目前艰困环境之下应该善用储备支援企业舒缓民困，因此依旧决定在赤字之下推出大规模的逆周期措施，涉及超过1200亿元。不过陈茂波指出，尽管对香港的根本优势和长远前景很有信心，但是也不能不谨慎评估目前情况对政府来年收入的影响。预期税收和卖地收入都会减少，加上大规模逆周期财政措施和持续增加的经常开支，明年的财政赤字预计为1390亿元，相当于本地生产总值的 4.8%。 他又说，虽然这个赤字金额是历年来最高，但是赤字里面超过1200亿元都是跟税收减少、现金发放计划以及一次性纾缓措施有关，不会造成长远的财政承担。受到当前全球局势的影响，美股在24号经历大跌之后，正在访问印度的美国总统川普表示，美股只是遇到运气不好的一天，但是自己若是没有总统大选连任，美股将会前所未见的崩溃。而一向都把票投给美国民主党的股神巴菲特，被问及民主党总统初选的看法时，他重申对彭博的支持。财经专家则是分析，若是由呼声最高的桑德斯当选，美国预算赤字恐会创下历史新高。综合媒体报道，对于24号的美股大跌，川普说美股只是经历了运气不好的一天，而如果自己在今年连任美国总统，股市就会跳升得更高，但如果自己落选了，则美股将会出现前所未见的崩溃。而此外，川普也在 Twitter 上表示，虽然美股遭到血洗，但是他认为现在股市情况看起来很好。至于巴菲特24号接受 CNBC 专访的时候表示，当前世界局势不会影响投资者买卖股票的决策。不过他坦承，美国经济依旧强劲，但却比六个月前略微疲弱，而且受到影响的层面很广。而对于美国总统大选，他表示自己通常是把票投给民主党，而在目前候选人里面，他可以毫不迟疑地把票投给前纽约市长彭博。至于目前呼声最高的桑德斯，巴菲特说他非常同意桑德斯的看法，美国需要为弱势族群做出更多的观点，但是他不能够认同桑德斯所提出的一些激进主张，例如强制大型上市公司让国家持有股权，允许员工进入董事会等。巴菲特承认，目前资本主义确实有许多层面需要进行监管，但是这并不代表要整个放弃资本主义体制。巴菲特表示，我通常不会对这样的主题发表评论，但是我会说，如果让桑德斯入主白宫，而且民主党拿下了众议院以及参议院，市场的走势将会跟川普执政而且共和党主导参众两院的情况大不相同。而新债券天王之称的美国经济专家冈拉特也说过，桑德斯如今是最有希望获得民主党提名的总统候选人，但是这恐怕是2020年金融市场最大风险，投资人必须要认真看待。他说，桑德斯能否获得胜选要依赖经济表现而定，除非人们必须更加厌恶资本主义，并且进一步爱上社会主义。
冈拉特表示，美国预算赤字对 GDP 的占比已经跟前次经济衰退政府祭出财政赤字刺激的时候相仿。桑德斯的激进做法恐怕会让赤字创下历史新高。人们如果开始担心桑德斯当选的可能性，金融市场势必会对他的支出计划有所反应，届时公债、股市将会面临真正的麻烦，恐怕是相当颠簸的行情。而据了解，桑德斯的领先幅度在过去三个礼拜之内不断扩大，并且首度突破了两位数，甚至还拉走了一项支持美国前副总统拜登的非裔美国人。美国总统川普结束36个小时旋风式的印度行，并且在最后一天跟印度总理莫迪在首都新德里针对贸易、能源和国防合作进行正式会谈。综合美国之音和青年日报报道，川普在会后宣称印度已经敲定将会采购价值30亿美元的美国制造武器。而值得注意的是，传统上印度的武器供应商是俄罗斯，但是最近几年新德里跟华盛顿的国防交易日益增长。另外，美国和印度也敲定了三项备忘录。尽管川普努力减少跟印度的贸易逆差，但是川普也坦承11月大选之前可能来不及跟印度达成新的协议。不过双方对此依旧有重大进展，评论人士认为美国和印度都受到来自中国的威胁，是推动两国关系的关键。他们都担心中国对印太地区的破坏性行为，因此两国需要联手共同遏制中国。虽然川普跟莫迪发表的联合声明里面并没有提到中国，不过川普称赞印度是一个通过解放人民让他们追逐梦想而崛起的国家，而不是一个通过胁迫、威吓和侵略来寻求权力的国家。而这也恰好印证了美国经常批评中国在中南海地区胁迫、恐吓和侵犯邻国。另一个没有明确提到但是却跟中国有关的问题就是 5G 网络。川普在会后表示，双方在如何确保 5G 网络安全方面进行了讨论。他说 5G 技术应该是实现自由、进步和繁荣的工具，而不是成为压迫和审查的手段。有媒体解读这段话显然是在对印度施压，要求印度不要在 5G 建设里面使用华为设备。而此外，美国和印度在联合声明里面表示，两国将会继续致力提供持续、透明、高品质的基础设施建设项目，并且加强美印日三边对话、美印二加二对话会以及美印日澳四国机制。前者冲扯习近平最具标志的外交专案一带一路，后者则是被视为亚洲版的北约，是用来制衡中国的影响力。对于这次的会谈，莫迪形容美印关系是21世纪最重要的伙伴关系。川普也说美印关系从未像现在这么好。不过在川普访问印度的不久之前，印度首都部分地区因为反对具有高度争议的公民法修正案，演变成印度教教徒跟穆斯林间的游击战，是近几年最严重的宗教暴力事件。一名医护人员告诉法新社，目前证实有13个人死亡，至少150个人到医院疗伤。